公公要是死了，我找谁要钱？要钱呀！我已经油尽灯枯，过不了一炷香。 你就会经历耗尽而亡。哼！你个死太监，你中了我的化骨绵掌，你要活不过半炷香时间，你这是什么化骨绵掌？你这就是指甲藏毒，小孩子打架！你闭嘴吧，死太监！你话越多，你死得越快。 小鬼子，出来！我看得见你。小鬼子，给我出来！太后还没睡呢。呀，二位切磋呢？小鬼子，杀了这个妖后！啊？杀了这个死太监。 小鬼子，杀了这个妖后，我给你解药。你敢违抗我的命令？我有解药。什么？你居然让我杀太后！我告诉你，你先给我解药，要不然我告诉你，我先杀了你。 杀了这个妖后，我给你解药。什么？你居然又让我杀太后？我告诉你，你先给我解药，要不然我告诉你，我先杀了你。杀了这个妖后，我就给你解药。你怎么听不懂我的话？我说我给你杀了你，然后你给我解药，然后我杀了你。你杀了我，你。 我给你什么解药啊？还不动手！反了哈！杀了我，我给你解药。不是，咱捋捋，不是，那不是怎么回事？咱捋捋，不是，咱捋捋，咱捋捋，捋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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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捋
可我逗你个死太监！太后，我好像把他给捋死了。真死了吗？好公公，好公公，这口气儿先别咽，我知道你舍不得我死，赶紧把解药给我，啊，快点！完了，解药算是没了。